馄饨好吃，关键在馅料、汤底、黑葱油的熬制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详细做法。先把葱、姜、八角加入热水浸泡10分钟，肉馅要多搅一会儿，加入食盐、胡椒粉、十三香、鸡精、生抽、一勺蚝油。浸泡好的葱姜水分多次倒入肉馅里，每打入一次，都顺着一个方向搅匀搅透，最后再打入一个鸡蛋，口感更嫩滑。加入葱花，姜热油激发出香味，搅拌至这样上劲，馅料就调好了。半个洋葱切碎，再加入葱花、姜蒜末，锅里油比炒菜多一点，倒入锅里小火慢熬，再加一些河虾碎或虾米，熬至颜色加深，香味浓郁。馄饨的灵魂就是黑葱油，做汤拌面都很美味。准备好的馄饨皮包入调好的馅料，先把两边对折捏实，然后把两头再对折，馄饨就包好了。汤里加入香菜、紫菜、食盐、胡椒粉、鸡精、河虾、生抽和一大勺黑葱油。锅里水开，把包的馄饨下入锅里，中间打入2次凉水，再次烧开，舀几勺煮馄饨的汤放入汤碗里，再放入煮好的馄饨，淋入香油，太鲜香美味了。一吃可以多做一些，放冰箱冷冻保存。